猪排，圈圈肠，血肠。
心狠多汁。猪皮特别好吃，这是我还有碗可乐，我以为是我忘记拿可乐了，结果他没给我送，我点垃圾的时候点了可乐，我都还得去找那个卖家。鸡腿，我这是放空气炸锅里烤的。超嫩。我这是藤椒口味的，微微的辣。真的。